奶奶阿姨丹丁请你替我饲，拄则我饲遮尔啊久，因拢无开门，无得噶，看到你，因就会开啊。饲，那无你徛伫遮，我来饲。啥人咧生人呢啊？我连找我是有什么代志？要唔过我感觉伊个面相怪怪的。好啦，无你开门，我来穿衫。好啦。副董事长，你找我啊？还是要找少峰？哇，这么大风哦！加工少峰哥伫遐内底。三文哥，快出来！你是不是跟少峰代志讨论好，伊就走啊？是啊，啊是，唔着较早讲诶。哎呦，一个总经理一天爱联络偌济代志，伊会袂记诶，甲手机啊摕走。请恁入去巡看嘛，看少峰哥是毋是伫啊内底。卡尾我去向别人讲我无家教，来别人房间学袂落。我入来看卖。交予你哦，若是小粪扫桶这种垃圾的工课，这是卖房间在创啥？好，那安尼我入去找阿姨，你小粪扫桶。你敢会想无礼貌？知影走袂去吼，好佳才入来的人是我，毋是你太太。安那无伊的个性，伊是有啥就讲啥，代志绝对暗藏袂掉的。是安怎你变安尼做？我临时甲你讲，阿姨，你是毋是袂记甚物代志啊？你爱斗争业界的家风啊？不管是少峰哥甲雪莉饲伫咧外口，还是是雪莉勾引少峰哥，你这个做大家，根本不需要有一个态度。你又怪我的好心破坏伊的家庭，这样代志还是传出去，你阿个名声唔着去，让你败了了。为更小，阿姨你袂当停哦，你若是无甲这只狐狸吃，你就爱嫁囝给我看。为更小，你为更小啦，为更小，你个为更小，你卖个怕，我当初你卖个怕，我辛苦没扛起你来怕。你刚又怪阮囝，你就爱会堪要我怕啦！哇，少芳的囡仔，你就是讲你安尼讲，阿姨也唔甘，少芳佫会求你吗？你莫讲啊，你只是气风拍到愈凄惨尔。夹到大门大户，哪有可能留一个枕头伫咧个白桌内底？这就是外口的查某共同的命运。少峰哥，我咱两个啊。